我帮你扣。这样会不会太紧？今天都还没机会跟你说生日快乐。等我一下。你看那个阿北，速度都比我们快了啦。会紧张啊！除了我妈，其他都没在过。哦，还行啊。我觉得你骑得挺好的啊。哎，你要怎么走？前面右转。啊？前面右转。哎。院长，你没事吧？干嘛？对啊。怎样？你的眼镜？你终于笑了。真的很好笑啊！